听一听，我想想哈。二星期再签吧。跟上前车，加速行驶。你果然，你他都看一下乌色的，那是那唔敢驶啊。看人这边驶慢，你也唔敢驶紧啊。你是敢搞啥子呀？在我快过，我都无可能差遐远啊。我行行山，就看我行到一山，他叫我行。这假的嘛？我无我后壁，但无可能离我后壁大，唔管是怎样。刚才真正懂。另外是一定是咱头前。我昨天在登山。啊那，迄个北界，加，加电工。等下就是咱后边，要不咱坐车。